如何用平板使用 YouTube 工作室下载免费音乐和音效？当我们制作教学影片或者是投影片时，如果能放一个背景音乐的话，会有助于集中观众的注意力，也能避免在一些专场的时候过于单调。有时候为了要避免版权的问题，所以我们可以使用一些免费的音乐。在使用影片编辑软体时，有时候我们可以使用影片体内建的免费音乐，或者是一些线上平台所提供的免费音乐。在这边跟大家介绍两个平台，两个有提供免费音乐的平台。第一个是 YouTube 工作室里面的音效库，第二个是 FB 工作室里面的音效库。这两个算是最方便、最实用的无版权音乐下载来源。但是如果我们使用平板制作音乐时，就会遇到一个小小问题，就是说用平板的 YouTube App 无法开启 YouTube 工作室里面的音效库。一般我们想要从 YouTube 工作室下载免费音乐时，往往只需登录 YouTube 工作室，然后进入音效网页即可。除了以上这两个平台，使用其他免费音乐库的平台吗？欢迎在下方留言。但是我们使用平板的时候，进入 YouTube 工作室时，却无法找到音效库以及下载音乐的位置。如果要使用音乐，除非我们事先将免费音乐下载好，或者是透过随身碟或是 USB 线复制至我们的平板或者是手机。这个时候有一个小小办法，就是使用网页来进入 YouTube 工作室里面的音效库。经过几次测试之后发现，假设我们使用平板的 Chrome 浏览器，会显示说不支援您目前使用的浏览器和浏览器版本过旧。但如果使用苹果的 Safari 浏览器的话，则可以成功的开启 YouTube 工作室里面的音效库。通常我们只要直接输入 YouTube 工作室的网址便可以进入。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像在笔电或者是桌垫上面一样来试听这些音乐或者是下载。如果使用有版权的音乐的话，最轻的话就是被 YouTube 警告，然后再来就是有可能就是你的声音会被禁止，就是说你影片可以播放，但是就变成没有声音的。然后再更严重的话，可能会被封掉，影片会被封掉。然后如果屡劝不听的话呢， YouTube 它有可能把你的频道封掉。也有些音乐可能你当下使用的时候没有问题，但是过了一段时间之后，作者把它更改为需要版权的话，那有可能那时候会抓到说你有使用他的音乐。